调，总觉得屋里有股味儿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空调坏了，我也不会修，我找张人去给俺看看去。是这个空调吗？是的。我看看里面。哇，这里的灰有点多啊。你把这个滤网洗一下吧。这个黏黏糊糊的，好洗吗？给你用这个空调清洗剂。行，那我先去洗滤网去。好。你看，这个明显也好刷了，配上这个清洁剂，就是好洗一点啊。刷好了，搁这晾一会儿。空调的运行过程中会有潮气和灰尘，潮气和灰尘混合到一起，就会有那些微生物，微生物多了就会产生异味，这些异味对人的身体非常不好，所以空调要经常的清洗。哦。需要等15分钟，这个滤网上的污垢就会流到这个污水袋里面。15分钟过去了，你看这么多脏水都排到这个袋子里面了。对，其实大部分的污垢都是顺着这个管道排出去了。这个空调清洁剂里面含有表面活性剂、除菌剂、除臭剂，大容量500毫升。那这样就清洁好了？对，我把这个袋子摘下来，你看试试。好。这空调也开了有15分钟了，没有之前的异味了，有一股淡淡的清香味儿。张真，谢谢你了。不用，这瓶就留给你用吧。这多少钱？我转给你。不用，这3瓶还不到40块钱，还送袋子。那挺划算的。姐妹们，家里的空调长时间没有清洗的，可以入手了。